问自己想问的，我知道你是谁了啦，怎么又是你？来问休息。那个有那个什么，突然问听的东西叫什么？古曼童。哦，对啦，就是你。他说他丢掉了。你现在又要问古曼童？一切都处理掉了，都处理掉了。你现在是想休息呢？对啊，想休息。为什么想要？看纸上的书，至少我有精神，有加钱。但是你自己有什么想法？自己我也想该做什么，该有什么出来要做，怎么做？那我们能拖延什么？我们断好日子，然后自己来，自己努力赚钱。你会觉得疑惑，你这样很疑惑的。
反正不是说那种，反正就你还是有去有付出了那两个其他以外的东西吧，其实你可能不知道。不重要，反正你都送走了，对不对？那你现在学乖了嘛？学乖了就好了，我就跟你讲。那你可以去当义工啊，并不需要走修行阶段当义工。我前面没有说，我是有缘分。你想要是你将来就是做义工，那你有好有坏。那你要，因为你这个你光只靠拜拜的话，可能对你来说，他就拿香就跟着拜就拜就。那反正他就是你也不知道你在拜什么。嗯，啊，太子叫我要拜拜，我就拜拜，拜了就走了。先去当义工做。就是你身上还有一个没，你有把它，你把东西送走了，但是，嗯，还在他身上。对啊。什么事情都是顺身体的，然后也跟别人一起，所以要慢慢的、慢慢的把这些东西慢慢的快的，让你感觉正能量。完了，这样慢慢走过来，那你的事情要越来越好。你至少能量好，至少就好上来。你的办公室是越来越搬到这个，这边有，他只要靠自己。一个都没有留，全部都让你爸爸妈妈全部都一起。当然，就是说只要骨头都全部都不是靠的，反正就是最重要的，最重要的。对呀、啊，那个就是直接在家的里面对，我们又要发东西，就又要发东西了。然后进宅还有什么？是有钱人，你要开要贴人是不是？正越大门的要，贴大门的可以可以。如果我自己的人，自己的人，是啊，但是你可以啊，可以啊，那就是一个进宅的贴大门的。啊，我一直做噩梦吃。你身上的还有那个处理蛮干净的。房子还没。家里啊。那就跟你讲了，那些东西送走了。来看一下他家里状况怎么样。没问题。哇，是吓到？你觉得他吓到吗？就是单纯。大概大概大。打下去我不会睡到床下，然后就会自己爬起来。那已经快了。
所以他决定把一些东西给他们看到。什么东西？他弟弟看到的是之前那些小鬼，就叫他家里进行偿还。那要有个睡觉的地方。是不是天吗？你那天打完了先进化了，然后你真的做噩梦啊？怎样？就跟房跟房子住在里面有关系。突然慢慢的上路走到了，所以那个先把自己调整好，然后找到好的工作，地上的走道慢慢目标就是去呢怎么着？你先把你的自己的那部分先调整好。调整好之后，你要想看未来要做什么。自己的目标是，你那些技能比较多。看，这个是好，很多牌子的，这个跟那个就是一只。不要，你看吗？你自己讲出来了。我排休息。你算那干嘛？算那个有什么用？就是觉得好玩。好玩。嗯。前阳台而已。嗯。还有北门，还有大门。厕所怎么样？不用。不用。这个公司主要是一个房子的通风，通风。我有很大的针对，我们就针对这个方式。厕所不方便，反正等一下教室的门禁上，你也不要带这么多 ，OK？ 好，我们会帮你告诉你怎么做，会帮你做。如果他接外面，如果他管的是八点，看什么是该，看看你该不该做，那可以再来。慢慢把它离开。就是我们这边说他不要就不要，好不好？梁凯。下一张。现在有其他人在处理吗？目前就没有人了。你先把你的生活和你的状态调整好吧，就是那边有就是那个商机啊，就是你做那些事情的有一些能量啊，身体那作息啊，饮食啊，对啊，我现在我都每天都要吃安眠药去睡觉。那加上激素的状况，可是我以前都不会这样，我是今年才这样。好，那我感觉其实靠这个都是在那个。我也是很追追，给你们安排一下，你就看上面的色。运势不好。对，就是有一些惯性，所以以上至少都是注意好。先把车子收好，房子再检查一下，还没有漏掉的，或没有你看到之类的，把它清掉之后，反正你要进宅之前，我建议是把房子所有的通通找一找，看找一找，看还有没有遗漏在里面。或者往上敲，上如果敲不上就往下。但你没有清好，就进宅，他们还在里面。但我不知道为什么。好，三块。那我就。房子先，一些东西先检查一下，注意排列了啊，看有没有空间，让你的空间干净。这块在有。
他的阳台。他的阳台。都会开张生意进去。这是。你现在没有带的护身符吗？有啊，开始开的。开始开的。今天还有上课，我们这是学生课。啊，一天换嘉宾，大公庙嘛，学生和我们去公庙，经过公庙，然后过那个石，你就可以把你家子走动一天。如果是就会我没事。每天带着，不是说我也想带着，不然你就带那个，现在有那个香火在，你就放，你看你要不要带那个？我有，他已经有。我每天都带着，洗澡才能下来。嗯。这什么时候开始上去的？对。哦，我上个礼拜好像就是经过金仓，然后我有转头瞥一眼，然后我回家就很不舒服。你家的压给。不是，因为他在庙旁边，我以为那些庙有什么活动，所以我才回头看一眼，然后结果是好奇嘛，是。然后你的那个里面的小朋友就会再揪大朋友来，揪好朋友。啊，我知道。所以现在把里面的小朋友处理，你才不会有才不会有很多朋友。可是就是不能骂他们，骂他们。哦，老板。你看哪里睡不舒服？喉咙非常好，应该是这一块吧。这边不是，来，把它抓出来吧。没有人。没有人。没关系，你先去。你先去。那好，就开始去吗？看来反正还要等他回来的时候，你可以先讲下一张，但是还是要先讲。单车手，遇见了车手是什么？就是修理车子。车手是什么？开车？开赛车的。车手专门开车。开赛车的。有两种，有两种，一种是。他写的是不好的吧？对，不好的。开车的会被骗。开车去领钱。哦。是犯罪行为。犯罪行为，对。哦。那他怎么可能开车的会被骗当开车？从开车怎么会被？开车就是交代你去抵抗领钱，这种就叫车手。哦，想要什么纯开车会被？哎，因为三不是我纯开的。只要有阳光就可以了。拿一张报纸给我，快点。谢谢。他是被骗当车，他是因为被骗当车手所以被告。你怎么哭成这样子的？来，想哭，想吐还是哭？吐。那现在还想吐吗？新生公会员频道开播咯，想看更完整的内容请加入会员，希望能够继续支持哦。那喜欢我们的影片呢，就帮我们按赞订阅分享，不喜欢我们的影片呢，就谢谢，拜拜。